个十百千万，十万百万千万千万，我终于有钱了，我终于有钱了，看你们以后谁还敢瞧不起我，还送你妹的外卖。欢迎请叫我帅哥加入直播间，一辆跑车就可以对主播进行点舞哦。哇，谢谢宝宝送出来的跑车，爱你哦。哇，谢谢请叫我帅哥送出的豪华游轮，爱你。哥哥想看什么舞蹈啊？哇，感谢大哥送来的宇宙飞船，你是宝宝的守护神，爱你，大哥，你要是有什么要求的话可以尽情吩咐我。叫主人。好的，主人，你有什么要求啊？去跳个舞，越撩越好。有赏。主人，宝宝呢还有更多精彩的舞蹈，你要是想看的话可以私信我呀。我的私信是你可以随便加的吗？哦，对不起主人，宝宝错了。主人，你一定要记得关注宝宝哦，千万不要让宝宝太想你。真是咸鱼大翻身呐、啊！不对，我要再去爽一下。本款车是当季的最新款，卖得非常的火热。想要了解车的宝贝们，可以点点关注哦。这么高冷。本直播间是销售好车的，闲聊的话慢走不送。哼，欢迎榜一大哥大驾光临直播间，您是想聊天还是想购车啊？就随便逛逛，走了。哎，大哥，等一下，我把我的电话发你呢，以后买车记得找小妹，小妹一定给你超级粉丝折扣。还需要你的折扣？哦，不，我的意思是一定给你提供最好的服务。喂，这都几点了，人呢？不干了。你小子睡糊涂了吧？赶紧过来，今天单子不少，你上午送完差不多能挣个百八十的，区区几十块钱，别打扰老子睡觉。你以为你谁啊？富二代啊？不好意思，纠正一下，我是富一代，我其实身价几千万，你看着办吧。嘿，你要有几千万，我就全球首富。赶紧过来，如果五高峰前看不到你，给我滚蛋。我真有几千，不会是在做梦吧？我得再确认一下。果然是真的，我发达了。干脆提现出来，这样稳当点。不能提现，那我还是要去送外卖啊。哎，干嘛？送外卖。美女帮帮忙，订单快超时了，会被扣钱的。让你进去我就被扣钱了，不准进。拜托拜托，就一次就一次。打电话让他自己来拿。哎喂，王女士，您的外卖到了。
怎么是你呀、啊？这么巧？我们认识？当然了，我还是你主人呢、啊。哎，请叫我帅哥。帅哥，你满意了？我调戏他，这不纯血口骗人吗？主人，你怎么才来呀、啊？想死宝宝了。嗯。主人，你来这儿是不是因为想宝宝了呀？我是想问问你，为什么投诉我？投诉？宝宝怎么可能舍得投诉主人呢？这里面一定有什么误会，是不是？要不我们加个私信单独聊聊？可以。那就黑丝吧。主人，你今天穿成外卖员的样子是专门来见我的？算是吧。对不起，主人，宝宝没能及时认出来你，要不一会儿我们单独找个地方，你好好惩罚一下宝宝，解解气如何？这倒不必。那主人吃完饭还有什么其他活动吗？我知道有家 KTV 不错，要不我找几个姐妹，我们一起喝喝酒，开开心。那地方都是骗傻子的，那儿酒又贵又难喝，你要是想喝酒，在这儿解渴。便宜，服务员，来两瓶啤酒。啊，谢谢。主人，你看我这身衣服漂亮吗？不错，挺性感的。不过呢，我这身衣服。要是再有个包包搭配一下就更好。主人，这个包好看吗？什么包要30000多？镶金还是带钻？有钱人了不起啊，我还不伺候了呢。保安，开开门。外卖亭那边不让进。保安，哎，进门。宝贝，为什么他能进我不能进啊？别人是业主，你又不是业主。您好，您的外卖到了。家人们，啊，帮我拿下来放桌上，然后顺便帮把垃圾带下去。哎呀，你鞋那么脏，别乱走。我马上都要输了。哎，美女，你瞎呀？没看我正直播呢。你已经输定了，你拿着外面小哥撒气有什么用啊？家人们，再努力刷一点点嘛。这是父子局，输了要叫爸爸的。你们肯定不想看我输的嘛。你能不能帮我上上分呀、啊？我一会儿把钱转你。哼，定期乱投医是吗？有什么用啊？人外卖小哥一个月他挣几个钱啊？全刷给你是吗？下个月的话，人吃泡面对不？差20000多了，来嘛，努力努力哦，等着认爹啊！哎，我欢迎，请叫我帅哥。帅哥，你这名字一听就一定是一个高富帅，能不能帮我刷一点点吗？既然你都求我了，那我就帮你。看来你看人也不行啊。凭我的经验哦，这种叫请叫我帅哥的这种人，屌丝率高达90%。就这种你还指望他帮你？你哎，我感谢请叫我帅哥送出的嘉年华。哎呦喂，你还真有这种打肿脸充胖子的啊！我跟你说，你刷完这个嘉年华，你后面是不是得吃半个月的泡面啊？哇塞，感谢神豪大
有你都足够。家人们，礼物再走一波，兄弟们，小花小草冲一冲。平时你们都叫我马哥，对吧？你们这一局输了的话，我靠，跟我一起降一辈啊！家人们，冲啊，加油啊，加油，冲他！还有谁？找死！哇塞，我还有，天哪，还有哇，太帅了吧！哇，神豪哥哥，这次真的多亏你了。哎，我们方便加个私信吗？我一定会好好报答你的。还有你。你之前不是挺能叫的吗？快点叫，大家都等着呢。哎呀，好嘛，叫就叫嘛，愿赌服输啊。但是一点，你让那不相干的人先回避一下我，好吧？哎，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快点走。我。哎呀，一身汗臭味儿，你快点走，别在这污染空气。好，你别后悔。哎，等一下，把那个垃圾顺便带下去。十号哥哥，我已经发送了好友申请了，麻烦你通过一下下啦。干嘛？有事说事，别拿你脏手碰我。你就是十号哥？嗯。信号哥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我要是知道的话，我怎么我也不敢。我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无所谓啊，无所谓。啊，那你就是愿意原谅人家了。我只是不想浪费精力在一个没有相干的人身上而已。啊！不是，信号哥哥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行不行？别，我身上臭。别熏着你。哦，对对。哎，神豪哥哥，欢迎各位宝宝来到我们的直播间。今天我们这里推出了很多的优惠活动啊！如果有宝宝成为直播间榜一的话，可以得到茉莉花开的专属服务哟。就你了！哇，谢谢谢谢，请教我帅哥宝宝送了那么多嘉年华，你可以给我私信哦。不用了，直接出来。啊，这样会不会太快了？你哥哥，你把你的位置发给我，我现在马上过去。难道像吗？这哪儿像了？哪都像啊！你这分明就是照片呢！哎呀，现在当主播的哪个不开点美颜滤镜什么的？你这不是美颜滤镜，是换头。那我走。慢走，不送。可是人家刚刚坐了一个小时的车专门赶过来的，就那么绝情吗？好吧，那就下次再见了。哦，别忘了有空来我的直播间玩玩。拜拜喽。不是兄弟，您真就那么走啊？那不然呢？不是兄弟，你这撩主播的方式方法有问题啊。第一，你别一上来就瞄着那些十几万的大主播去，那都是老油子，你那小心思在人家眼里跟裸奔没有任何的区别。第二，礼物嘛，一定要送，但一定要循序渐进，别一上来就开大，要不然那是把人傻钱多四个大字刻在了你并不帅气的脑门上。那不坑你坑谁？听君一席话，茅塞顿开呀。该一个，我知道该怎么办了。
只是为我量身定制的礼物。这么高冷。我是一名舞蹈爱好者，能方便约您见个面吗？拿下。啊，老师快请进。哦，解释一下哈，咱们约的这个地方是因为这里比较私密，而且播放一些视频和音乐有助于我们的艺术交流。啊，您不介意吧？啊，您请坐。老师好像不太爱说话，是有什么不方便的吗？老师长得这么好看，说话声音一定很好听啊。嗯，有没有幸能听一下老师的声音呢？哦，这样，我先展示一下我的诚意。如果您觉得诚意够的话，那您就请开尊口，如果实在不行的话也没关系。哦，诚意不够的话我可以再加了。够了，现在你知道我不说话不是装神秘，是怕吓着你。我吓着你了吗？啊，还好，就是有点不知所措。那就好。对了，你喜欢什么类型的舞蹈啊？都行。具体一点呢？芭蕾。不错，优雅。来，让我看看你的基本功。不，老师，我今天能见到您，我已经非常荣幸了。我知道您很忙，要不您先……没事儿，难得遇到志同道合的人，值得花时间交流。不行啊，你的腰太硬了，要学会放松。你看，调整呼吸，慢慢往下压。摇！新来的哥哥，点关注呀，点关注不迷路。不好意思，没有加灯牌的粉丝是不可以和主播连麦的哟。感谢哥哥送出的超级游轮。听着，咱们玩一个游戏。哥哥想要玩什么游戏？如果不方便在这里说，我们可以加私信联系。哎，没那么复杂。刚刚的礼物收到了吧？收到了，谢谢哥哥，爱你哟。还想再要吗？想要，哥哥还可以继续刷吗？刷礼物倒是没问题，但是我有个条件。放心吧，只要是我能做的都没有问题。我给你发一个地址，你给我点一份外卖。你不是在跟我开玩笑吧？别废话了，你就说接不接受。哥，你想吃什么随便说。请叫我帅哥。你哪来自信啊？那外卖。啊，看来这办法可行啊！这一次我可要逆袭了。外卖收到了吗？收到了，合作愉快。以后如果还有这个游戏，记得再来找我哦。兄弟，永别了。我的衣服呀，您是抢银行的还是中彩票了？都不是，我找到了一条生财之道，你想吃什么，随便挑。这些加一块得好几百了吧？不贵。也就四千多。也就四千多。想吃就能吃。兄弟，你这是什么来钱之道啊？能不能带带兄弟我呀？都是兄弟，也没什么好隐瞒的。
只要在这余额之内的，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。你有病啊，你不想帮直说啊。你怕什么怕，这是我应得的。我说错什么了吗？你要是能变成现金该有多好。对呀，我怎么没想到可以这么干。小宝哥哥来了，今天是有什么新的游戏要玩吗？咱们今天玩点新的，我一会儿会大量给你刷礼物，然后你把礼物金额提现的一半转账给我。啊，哥哥，你这是在变相的追求我吗？不然我实在想不通你这样做的意义是什么。你就说你同不同意吧。当然同意了，哪有把钱往外推的道理。那合作愉快。陈浩哥哥，你怎么下了呀？人家还等着你刷礼物呢。我刷你个嘚儿。小美，抱歉啊，站长，我可能是感冒没好利索，有点反复了。赶紧过来，还想在天上掉金币啊？什么情况啊？我的钱又回来了？奇怪，为什么之前礼物币会突然清零？难道是因为我用换礼物的方式来换取现金？礼物币恢复的时间刚好是24小时，难道只要过了24小时余额就会自动恢复？看来以后还是要减少礼物币和现实的钱挂钩啊。欢迎宝仪哥哥。谢谢哥哥的嘉年华，爱你哦。礼物都送了好几回了，你是不是该回个礼呀？直播间里人多，要不我们私下里聊吧。我不约你，我是说你送我个礼物。我不就是哥哥最好的礼物吗？哥哥，你说你要什么吧。最新的水果18手机，来一部吧。啊，那可是要10000多块钱呢。现在基本可以确定，用礼物币换取物品不会受到系统的限制。Hello， 欢迎新进直播间的朋友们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一排车都。哪来的屌丝啊？你好，这边 WiFi 统一放外面。咱们这儿是不是有活动？所有的车型都有一天的试驾体验。活动是有。但需要先关注我们官方直播间，再通过随机抽奖的方式。活动有就行，规则什么的我不在乎，把你直播间账号给我。扫。那我今天可以把车开走吗？我说过了，试驾名额是通过随机抽奖的方式产生的。我也说过了，规则什么的我不关心。你是故意来捣乱的，那在我们报警前离开还来得及。有话好好说，凡事都有个商量，不是？你就不能为你未来的榜一大哥开个后门啊？听姐一句劝，从不丢人，好好努力提升自己，总有改变命运的机会。丢人的是，明明穷，还要装穷。丢人吗？丢。现在还
还丢人吗？我现在有试驾体验的资格了吗？哥，我们也是有规定。现在还有规定吗？但这样对其他人是不是有点……大哥慢走，大哥小心，大哥一路平安。哎呀，你干啥子小子？你把人家旗杆挂花了，挂花了这年都高了。谢谢大叔，我会注意的。哎，你这个人咋不听呢？现在我可以进了吧？先生，您找哪位啊？送外卖。啊？送外卖。哎，好嘞，好嘞。开门。行，您慢走啊。先生，怎么了？我是干什么的？送外卖的。外卖车能进吗？不能。那我怎么进去了？开豪车就能进，外卖车就不能进，是吗？先生，您进吧。爽！下一个被打脸的是谁呢？嗯嗯嗯上车。主人，这个车好大好气派呀、你买的时候至少要三四百万吧。你这左一个主人右一个主人的，看来是气消了。哎呀，我怎么可能会生主人的气呢？上次那杯水我还是记忆犹新啊。我还不伺候呢。哎，上次那不是我欲擒故纵吗？别紧张，跟你开个玩笑。主人你好坏呀，我宝宝好喜欢。我们出发。嗯。主人，咱们就不能换个地方吗？可我就是喜欢这儿，怎么办呢？你怎么不吃啊？觉得这地儿配不上你？哎呀，主人，宝宝最近在减肥呢，我晚上都不吃东西的。那一会儿去酒店，你体力跟得上吗？哈，主人，你平时说话都这么直接吗？你喜欢委婉点的？哦，不不不，宝宝的意思是说呢，像主人这样的有钱人，时间肯定很宝贵的，能直截了当，肯定不会拐弯抹角的。只不过什么？只不过我晚上约了闺蜜一起去看电影呢。那你的意思是晚上去不了酒店了？宝宝的意思是说，我都为了你放了我闺蜜鸽子了，你晚上主人可要好好补偿我呀。主人，你看我这件衣服好不好看？太幼稚了。主人，你觉得我这套衣服怎么样？转个圈跳舞。你这种舞狗都不看。主人别着急，等宝宝找一个动感的音乐。你就一点不觉得我不尊重你？主人吩咐的不就是你宝宝应该做的吗？你还真把我当你主人了？我告诉你，我对你不会产生任何感情。没关系的，主人，你开心就好。这你都能忍？宝宝本来就是喜欢你的钱。不对不对，我看中的是主人的人，又不是主人的钱。你说这话自个儿信吗？你好先生，您的房间已经到期了。我不是刚在你们酒店直播间里面兑换过体验券吗？白小白就是他帮我办的。但是他给您办理的是3个小时的钟点房体验券。好你个白小白，你要不这样，我进你直播间，我给你刷点礼物，然后您帮我续订3个小时。不好意思先生，
咱们这张体验券每个人只限使用一次。那这酒店一晚上多少钱？一晚上是5000块钱。您是要退房还是要续住？嗯，这样吧，这是最新款的手机，市场价大概在10000左右。不管你用什么办法帮我续订个房间，这个手机就是你的。欢迎入住本酒店，祝您有一个愉快的夜晚。没事了，解决了。你这么有钱，住酒店还有体验券？这只是我的一些个人癖好，别上心。我现在严重怀疑你在这角色扮演富二代呢。我随手就是一部10000多块钱的手机，没钱哪敢这么干？谁知道你们是不是串通好一起骗我？那我之前直播间给你刷的礼物，难道也有假的吗？谁钓鱼还不知道放点饵呢？不然你还真以为你自己姜子牙呀？那车总不可能是假的吧？万一你偷的你老板的车呢？人与人之间能不能有点信任感？喂，帅哥，你的免费试驾时间已经到了哟，车我已经开走了。要不这样，我现在给你刷10个嘉年华，你就当这一切都没发生过。那我最后再信你这一次，你可不能骗我。我钱呢？你倒是刷呀，是不是又在这口嗨呢？要不我明天刷给你。憋，你接着给我憋。你个穷屌丝，你装什么富二代呀你？对，我就是一穷屌丝，分逼没有，行了吗？你满意了？奇怪，该不会是我用礼物换物品赠送给别人的缘故吧？我要退房，你把刚刚的手机还给我。不好意思，手机已经卖了。奇怪，为什么时间早就已经过了24个小时，余额还没有恢复呢？难道是比之前的时间整整晚了12个小时？那么可以做一个大胆的猜想，违反礼物币禁忌会导致余额清零，而随着违反的次数越来越多，恢复的时间也会越来越长。现在能导致余额清零的有2种禁忌，首先是礼物币不能直接换取现金，但是可以换成物品。第二，物品不能转交给他人。不对呀，之前真剑拿走外卖的时候为什么没有触发禁忌呢？难道是换取的物品也不能和现实的钱有所挂钩？坏消息是触发禁忌就会导致余额清零，但好消息是只要注意规范，那我就还是个有钱人呀。喜欢吗？喜欢我送你。你还是先照顾好自己吧。你是不是又偷懒没去送外卖啊？你是不是觉得我又在吹牛？你把直播打开你就知道我有没有骗人了。别盯着小子的，小妹离他远点吧，你再给你害了。正好你还是好好工作吧，别整天夸夸其谈了。怎么，要不赌一次？来呀，赌什么？就赌明天这个时候我能不能开着豪车来给小美送她看上的那条吊坠。那你要是做不到呢？我直播吃翔。那要是我做到了？我吃。行，一言为定。哎，哥，我要的东西带来了。你要找的是这个吧？看着像，这东西保真吗？你说什么呢，哥？我们做这个的最注重的就是口碑和信誉，我以我人格担保，假一赔三，您就放心吧。行。谢谢哥，合作愉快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去吧去吧去。万事俱备，
只欠豪车。红衣大哥，你慢走，祝你一路平安。行了，你去忙你的吧。啊，好的哥。喂，小美。正好，你现在在哪呢？哦，我现在在来的路上了，一会儿就到了。你可千万别过来啊，他这回可是认真的，还专门请了个律师专家来鉴定呢。那不正好，连人证都有了，这一次他这个翔是吃定了。你到底中了什么魔症了？小美，难道连你也不相信我？小美，我等会儿再跟你说，我这边有点情况。看什么看？没看过帅哥开豪车？小伙子，我看你有点眼熟啊，上一次获得我们免费试驾资格的是不是也是你啊？你是不是认错了？哼，错不了，像你一脸穷酸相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弄到我们两次免费试驾资格的。给我下车。下来吧。合作继续，以后你不要亲自到 4S 店来取车了，需要车时给我发个定位，我给你开过去。那今天怎么办？今天肯定是不行了，你只有想想其他办法了。正好，你听我的，千万不要过来。给那小子通风报信呢。店长，我真搞不懂你瞧上他啥了，每天游手好闲，满嘴跑火车，我都不知道干啥的。店长，他以前不是你说的这样的，只是最近不知道遇到了什么事，才像变了个人一样。还能发生什么事？装逼装的自己都不认识自己了，我也不是非让他丢人，他今天要识趣别过来，我就当没打这个赌。谢谢店长。不是让你不要过来吗？你怎么还来了？不来不来不就等于认输吗？想让我认怂不可能。你还挺守信用的，来吧展示。这就是你的豪车吗？我本来是开着豪车来的，但是路上出了点意外。哇，一晚上就想了这么一个理由，不得不说烂爆了。翡翠呢？怎么这么着急吃翔？正好差不多得了，别再闹了。行，满足你。哎呦，山寨货，玻璃的吧？对啊，像你这种档次的估计也没见过真翡翠。你不是找了个玉石专家吗？行啊，找他出来验验。上厕所去了。在他出来之前呢，你要是跟我承认错误道个歉，我看在小美的面子上就原谅你。你要跟我死犟呢，因为我丢人，可别怪我哦。这么快就给自己找台阶下，那等会儿你要是认怂的话，我可以让你少吃点。看看一会儿别后悔。你别再闹了，就道歉吧。没事，我有信心。啊，看看这个翡翠什么货色。看够了就和大伙说说这翡翠怎么样。翡翠啊，这就是普通的石英岩。我们做这个的最注重的就是口碑和信誉，我以我人格担保，假一赔三。怎么可能，这就是真翡翠，怎么可能是石英岩？你质疑别的都行，你质疑我的专业水准那就说不过去了。我做这一行十几年，一次都没有看走眼过。这一定是你找来的托。我要去找专业的鉴定机构。你别再死撑了，你给店长道个歉，他不会为难你的啊。嗯，我凭什么给他道歉？他找了个托，我才不会相信他们的鬼话。哎呀，你别再闹了。正好别抢。对不起小美。小美，小美，说了就跑啊？不是直播吃翔吗？你都是你害的。小美要是有什么事，我跟你没完。我操，你什么人品啊？我无赖。小美，对不起。你怎么变成现在这样了？自私、偏执、虚伪，你还是我认识的那个正好吗？我没法给你解释。是不知道该如何解释，还是没想好借口吗？事情是这样的，一次意外之后，我的手机面就突然有了一笔巨款，可这笔巨款只能通过礼物币的形式出现。你怎么还活在自己的想象之中啊？小美，我真的没有骗你，
你看，谎话说的太多，是不是连自己都信了？现实一点吧，别再自欺欺人了。你看不到这上面的4000多万余额，你把你手机给我，我给你开个直播间，我给你刷点礼物，你就知道我究竟有没有骗你了。正好，我承认我以前喜欢过你。以前的你真实、上进、简单，可惜我认识的那个正好已经一去不复返了。小美，请你相信我好吗？就这样吧，以后我们不要再见面了。感谢你这么长时间的陪伴。你竟敢拿假玉坠骗我！你知道你把我害得有多惨吗？今天你要是不给我个解释，这事儿没完。大哥，你先别急，这里面肯定有什么误会。这样，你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一定调查清楚。如果真的是我们的不对，那该怎么样就怎么样。你最好说到做到。来，给我。这怎么一个人喝闷酒呢？隆重介绍，这位是我新女朋友安妮，你得叫大嫂。你好，叫你嫂子。你还真是往我伤口上撒盐啊！听你这意思，是失恋了？不算，还没开始就结束了。那倒也还好，至少没什么沉默成本。别别别！上次女主播线下的事儿我还没过去。哎，对了，之前那个富婆呢？给你给甩了。是我换人了。趁年轻，要多体验不同的爱情，别到老了你玩不动了，再后悔去啊。你是我见过的头一个，能把渣诠释的如此清新脱俗。你没有必要郁闷，像你这种兜里有钱的什么日子过不了。你说这人也是哈，之前送外卖的时候没钱，经济条件差，可精神充足，现在终于不用为生活的琐碎而担忧了，可做什么事情都提不起兴致。你这是典型的失恋综合症，越闲越容易多想，你搞不好把自己整抑郁了。那怎么办？不行，你还去送外卖吧，让自己忙起来就没时间胡思乱想了。好像也只能这样。你平时叭叭叭叭叭说的不停啊，直播时候呆若木鸡，请叫我帅哥。最近最火的榜一大哥，他的名字就叫请叫帅哥，凡是有了他的加持，这些主播和背后的公司都赚得盆满钵满，数钱数到手抽筋啊！各位，想不想要这样的生活？想的话，给我找到他，有什么办法都说出来，畅所欲言。那我就给大家抛砖引玉。经过我这段时间对这个榜一大哥的调查，我给他弄了一个人像侧写，怎么样，好不好？我跟你们说，经过这段时间观察，我呀得出一个榜一大哥隐藏的秘密。这位榜一大哥男女通吃。你跟外卖员还在这干什么？走！谁说榜一大哥男女通吃的？你个送外卖的，你懂个屁的富人心理！我，各位，这么大个城市要找个人确实有点难，所以我们特别请来了鲁大师。
弥大哥与佛有缘，就让贫道用两只韭菜大法帮你把帮弥大哥找出来。大师，你这个什么法？此法师承于陈塘关李宗斌，这个登登堂。对，就是大夫君。勾三拨四选五，这个圈就是此人出现频率最高、出现区域最频繁的地方。离开西南，此人今天晚上必从此过。大师，你这大数据怎么还带五行八卦的呀？哼，与时俱进。今天据消息可靠，我们来这里抓榜一大哥，请大家敬请期待哟。完胜选手找一个我们的大哥，榜一大哥。据我夜观星象，再加上我的比个灯塔大法，榜一大哥出现在东南方向。嘿，这儿发生什么了？有活动？关你屁事儿！滚！你嚣张！不该信什么鬼大师，浪费时间。哥，实在抱歉，因为疏忽大意，上次的翡翠确实是假的，实在没脸来见哥，望能得到哥的原谅。还真是假一赔三呀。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以后我们不要再见面了。小美，你还好吗？小美呢？小美她不做了。为什么？她没有告诉我，那天回来之后她眼睛特别红，好像是刚哭过。催什么催？你啊，有本事飞过去！兄弟，是我，正好。你这是怎么了？一副失魂落魄的样子。让安妮那个臭婆娘给我耍了，人家跟个开宝马的跑了，还把我钱全卷走了，我现在人财两空啊！哎哎，好了好了，别喝了别喝了。那你小子最近混得好啊？那豪车都开上了，听了你的劝，各取所需。那你绝对是勾搭了一群主播给你众筹的。我对女主播早就没兴趣了，也算是被这个虚拟的网络世界狠狠的上了一个。哎，对了，你能不能帮我个忙啊？你现在这么有钱，我能帮你什么忙？小美她不肯接我电话，我想用你的号码给她打个电话。你放弃吧，不可能了。为什么这么说？你不知道最近这个直播间出的大事儿啊。什么大事？直播圈最近出了一个新晋的神豪榜一大哥，随便一出手就价值成千上万。这人我倒是知道，可这和小美有什么关系？这神豪大哥是人小美的现男友。胡说，这怎么可能？人家都已经官宣了，说要带小美成为主播，要在即将到来的电音大赛上帮小美取得名次。哎，兄弟，你现在是有钱，但跟人家那些一出手就大几百万的神豪大哥比，你差点事儿。这绝对不可能。兄弟，你得学会认定现实啊。那你赶快给小美打电话，告诉她那是个骗子。我给小美打电话她也得信呢。再说了，你凭什么说人家榜一大哥是假的？因为我才是真正的榜一。兄弟，你喏，这就是证据。我看见了啊，跟我一样分儿并没有的情况弹。你再好好看看。哎，行了，你就死心吧，我再怎么看他也是。我操，见鬼了。小美就走了，事情就是这么一回事儿。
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些钱会凭空出现在我的余额里边，但至少现在能证明我才是真正的榜一了吧。那如果你是榜一的话，那小美身边那位是？那就是个冒名顶替的李鬼，他接近小美一定没安好心。兄弟，你别着急，我这就给小美打电话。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完蛋了，关机了。那怎么办？你赶紧去华丰大厦的 MCN 公司，那个假榜一说过今天要带小美去那边参加主播的正式签约仪式，你现在去应该还来得及。哎，要送外卖的快出去。我有事儿。老出去。我有事儿啊。那小美。哎呀，小美，你听我说。哎，你不是送外卖的小子，又来搞什么乱了啊？你闪一边去。小美，你听我说，这个人就是个骗子，你别相信他。介绍一下吧。小子，知道这是谁吗？这可是我们公司的大客户，圈内鼎鼎有名的榜一大哥。他才不是什么榜一大哥，他就是个彻头彻尾的骗子。小子，一个送外卖的，我不是榜一，难道你是啊？没错，我才是真正的榜一大哥。真好，你怎么还是这样？这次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会证明给你看的。别胡乱巴拉了，你证明个屁呀、啊！就你，榜一大哥，笑话！赶紧走。你见过真正的榜一长什么样吗？没见过，就闭嘴。你，黄安，拉拉出去。等一下，你不是要证明自己就是真的榜一吗？好，那你现在证明给我看。如果你证明不了的话，就永远不要再来找我了。你直播号多少？小美刚进公司，账号还没注册呢。哎，用我的。帅气小屌丝，哎，所有人都知道，榜一大哥的名字可叫请叫我帅哥，你连这个都没做好功课，还冒充？名字谁都会取，但关键是要看有没有榜一的实力。你哪来这么多钱呀、啊？我说过了，我真的是榜一。为了模仿我，没少下血本呀、啊。看来我不证明一下自己，是不能让你死心的。现在我们俩打平了，不过有件事情我得告诉你。你刷十万，是因为你只能刷十万，而我刷十万。是因为我只想刷十，懂了。谢谢老板。怎么样，要不要跟啊？我限额了。限额？我记得好像这东西可以改的吧？对，没关系，给你时间，我等你。哎呦，动啊！哎呦，余额零。就这点本事还出来跟我比，自恋不已。你这个混蛋。哎哎哎，喂啊，小美，小美，你看怎么处理啊？既然是小美的朋友，给她个面子，马上就电影节了，不想因为这件事情闹得开的，走吧。
哎呀，李逵输给了李鬼，这我还真没想到。假的，他永远都是假的，我一定会当众戳穿他的骗子身份。现在小美都不信你，能怎么证明啊？我也不知道，但办法总会有的。我正好失去了，我一定要亲手拿回来。好，兄弟，我支持你啊！来，干杯，我敬你。兄弟，嗯，我也想夺回我失去的东西。嗯，你愿不愿意帮帮我？你想让我怎么帮你？我想让安妮看看，离开了她，我过得更好。你现在这么有钱，你能不能借我一点，让我把失去的面子找回来？这个。啊，有点难。你能不能别这么抠？哎呀，算算算，一两句话说不清楚。反正别问，问就是规则不允许。那你要不这样，等我戳穿了假榜一，夺回小美，我一定帮你完成心愿。你给我好好解释解释，怎么把真榜一给惹了？你说今天那哥们儿。是真榜一、啊，他又不是真的，敢跟你这个冒牌货对吧？那现在咱们要不要换下方案？放心，不需要改。这个计划，我可是筹备了很久了。你想一下，你现在这个榜一身份是不是坐实了？啊，在整个主播圈那是无人不知啊。你推荐的女主播，哪个投资人不争着抢啊？等着钱进了公司，咱们把钱这么一分，这个烂摊子就给公司其他股东和那个小美慢慢处理吧。那你说这榜一大哥来胡闹怎么办？哼，今天你还没看出来，他每天只有10万的支出配额，嗯。虽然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但这个就是他最大的致命弱点。下次他再敢来，你就揪着这一点 note。你想一下，有谁会去相信一个每天只有10万支出配额的人是榜一大哥呢？嗯，我们的计划很快就成功了。对对对对。对。各位观众老爷们，欢迎来到我们超级电音大赛的现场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现场已经有非常多的主播进入赛场了。那么在赛场当中呢，他们也正在激烈的角逐着。关注赛事更多，可以关注我的直播间哦。还不错啊。哎，那小子最近有没有找你？怂了吧？等过了今天，咱们大功告成了。对，对。朋友们大家好，这里是超级电音大赛的现场。那么在欣赏完我们各位主播精彩绝伦的表演之后呢，我们要进入到一个非常关键的环节，什么呢？对的，颁奖环节。那么在此之前啊，我们先卖个关子，有请一位神秘大佬。那么这位大佬呢，他是出现在我们近期的各个主播直播间的神秘大佬，欢迎我们的榜一大佬，请叫我帅哥，有请。帅哥，想问一下，成为榜一大哥到底什么感受？他能成为榜一，就靠一个字：骗。你是谁？凭什么说榜一大哥是骗子？因为我才是真正的榜一大哥。大家不要信他，他就是个蹭热度的送外卖的。上次来我们公司闹事，还被保安给轰了出去。你口口声声说我是假榜一，那你又怎么证明你是真的？看来上次被打脸打得还不够呀，还敢来这儿。
既然这样，那我们再比一次。比什么？他每天只有10万的支出配额。既然是真榜一，那就比刷礼物好不好？劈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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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的榜一大哥不会连这点勇气都没有吧？如果不敢的话，现在你可以承认自己是骗子，我可以既往不咎。看来你们早就料定我一定要输呀。少废话，敢不敢应战？好，那就让大家看看谁才是真正的骗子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三二一开始。哦，看来胜负已分了。原本以为是场酣战呢，没想到这么快就结束了，真拿捧。我还没开始发力，你这就不行了呀。我只是觉得这场比赛毫无意义。输就输了，再给自己找借口，真的很丢人。我想请问在座的各位，有谁收到过榜一大哥送出超过10万的礼物？请站起来。开始玩偷换概念这一套了。我每次刷不超过10万的礼物，是因为我不想，不是我不能。你别急，好戏才刚刚开始。你说你是真榜一，好，我问你，你为什么给这些主播刷礼物呀？我乐意。没有和他们交换些什么吗？你当我是你呀？每次刷完礼物和主办去换点什么？啊？看来你们只分析了我的支出数据，却没分析我的聊天记录啊。悠悠晚风，谢谢你送的外卖，下次让他们别放那么多芥末。遵命，榜一哥哥。玉玉小翠，在呢，榜一大哥。假一赔三，你还真说到做到呀，下次不会拿4个假货给我吧？哎呀，榜一大哥，都是误会，我后来送您那3个都是真的。白小白啊，我让你给我开酒店房间，你拿酒店体验券糊弄我，我可记住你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榜一大哥，下次啊，下次一定，我一定不给你。烈焰红唇，你上次打我的那一巴掌你还记得吗？我到现在还疼。啊，好的，那我下次再用力一点。忘了跟你说了，下面有好几个主播我都线下见过，要不要我一一跟你说呀？你们都是串通好的，你们都是他的托，我才是真正的榜一，我才是真正的榜一。骗子！你还不走，留着吃中午饭呢。我其实早就晓得他是榜一。非常感谢大家的热情，谢谢谢谢大家。也，小美在哪儿？她今天没来参赛。为什么？不知道啊，她说今天会来，但是签到的时候却没有来。小美，你终于肯接我电话了。主办方说你没来，你怎么了？正好小美在我手上，想见她的话，带着你那部手机来下面的地址找我。记住，别做傻。秦剑，别过来。手机带了吗？兄弟，我真没想到最后背刺我的竟然是你。别叫我兄弟，你配吗？你落魄的时候我是怎么对待你，现在你好起来了你又是怎么对待我？4000多万，你不肯拿出一点来帮我，就你这样也配叫我兄弟啊？我说过了，我不是舍不得，我只是这个钱。我叫你来不是听你解释的，把手机留下，小美就可以带走。否则，你住手！你知道你这么做的后果吗？
你跟一个一无所有的人谈后果，我可以让你在安妮面前找回面子。你先把小美放了，除了现金，你想要的所有的一切我都愿意帮你。我现在不想接受你的任何施舍，只想要你的全部。我只给你一分钟，留下手机还是留下小美，你自己做决定。留下手机还是留下乔美，你自己做决定。榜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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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榜爷。请你喝的呀。你眼睛真好看，真甜。是奶茶甜还是我甜？决定好了吗？要小美还是要手机？说。你把小美放了，我把手机给你。你他妈当我傻呀？你别挂了怎么办？这样，我数三个数，你把手机扔过来，我把小美推过去，明白吗？都听你的。三、二。一、yeah! 你好，你的外卖订单好了。好的，好的。小美，今天外面天气很好，咱们晚上去看个电影吧。你先好好工作，其他的下班再说。好。小心点，别洒了。嗯。注意安全。拜拜。